大家好，我是阿峰，今天又出来钓鱼啦。这个朋友上牌哦，等会我们能够在船上钓。今天准备到这个地方来钓哦。来一个。2人多的小黑钓哦。又来一个，这个还不错。还行哦，4、5两的黑钓。哎，看来今天一口非常好啊！再来补个锅。谢谢注意哦，今天一口非常好啊！我也拉鱼了。都是什么的哦，3、4两、4、5两的。今天够刺激啊！这条还不错哦，来看一下。嘿，一口来了啊！这条还不错。可能有1斤多。哇，这条还不错哦，1斤多的黑钓。来看一下啊，1斤多的黑钓哦，目前上最大的一条。又来鱼了啊！大家好，我是阿峰，今天又出来钓鱼啦。这个朋友上牌哦，等会我们能够。这条还不错哦，7、8两的黑钓。来鱼了哦！哎，这条什么鱼？哦，我们这边叫美人鱼吧，我们这边叫新娘鱼，也叫美人鱼哦。这种鱼很漂亮啊！哈哈，看来今天真的是要发财的禽兽。来看一下，很漂亮吧？漂亮的花纹啊！又来鱼了哦！这条还行，差不多有3、4两吧，最少。哇，这条什么鱼？生钓啊，不止3、4两，可能有6、7两啊！既然这个生钓都让我钓上来了，哈哈，来给个头衔。既然这个生钓都让我钓上来了，这条还行。哇，今天大家在送鱼哦，这条应该不错。来看一下，一条生钓。这个是什么鱼？是不是生钓？哎，我靠，厉害了，生钓。这个跟刚才我那一条钓的一样，生钓哦。哇，不错，看来今天口非常好啊！啊，居然让我钓到了怪鱼啊！这个土怪哦，这个不错。这个是石斑鱼哦。
我们这边普天的普通话就那个不怪。来看一下，竟然让我钓到了石斑鱼哦，这条还不错，大概有个2-3两吧。这个石斑鱼比较重。来，这时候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收获了哦，哈哈，今天收获还不错啊，今天发财了。有这个鹦鹉鱼啊，这个叫鹦鹉鱼，还有这个石斑鱼。这个石斑鱼个头还行啊，有2-3两。还有这个7-8两的黑鲷，1斤多的都有啊，底下还有，还有这个生鲷，这条是生鲷。哈哈，今天看来什么品种鱼都让我钓到。来，再去看一下我朋友他今天收获什么样啊？刚刚我拉他到这个鱼排上来的，看看我这位朋友他今天钓的什么样。你这么多哎？他今天钓的比较少哦，没多少，顶多就30-40斤吧，有大有小的哦，也还行，还是我们的收获最好，哈哈。哇，你这些鱼你全部都要买是不是？阿凤啊，太厉害了，这么多。没多少，大概有这些差不多有15斤左右吧，差不多。我这个冰箱可以装个20斤左右。那全部都给你干掉吧。我今天没得到鱼。都有的话，那你说这是怎么买？那个55我全部都拿了吧，1斤55。1斤55，那赚了。这那个小的留几条给我吧啊，小的我留几条，我留着，等下那个带回家给我奶奶吃。可以，这样我奶奶在家。好吧。然后这些全部给你啊。全部我都喂了吧。啊。收到了。收到了。刚刚那些大的卖给我那个朋友了啊，还有这些小的，我等下带回家给我奶奶吃，这样我奶奶在家，她最喜欢吃这个油煎鱼啊。好了，准备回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关注一人阿芬，大家一起发财哦。